家好，我是雅洁，今天要介绍插入按钮、形状、超连结、文字4样小工具，就从按钮开始介绍。点选按钮，压着不放到编辑领域放开，在这里输入文字内容。如果有需要超连结，就在这边贴上网址，然后选择字体。选择字体的颜色，选择方法就和之前的教学影片教的一样，先选你要的颜色的区域，然后再仔细挑选你要的颜色，选完点旁边的彩虹球，然后再选取按钮颜色，然后完成之后点选按钮，一个按钮的物件就完成了。再来就是形状小工具，点选形状小工具，压着不放到编辑领域放开。选择颜色，以及选择形状。形状有四边形、为圆角四边形、圆角四边形跟圆形。点选完就完成咯，将它移至到你要的位置。再来超连结小工具，点选超连结小工具，压着不放到编辑领域放开。贴上网址，然后选择在同一个视窗开写，或者是另开一个视窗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超连结小工具显示为咖啡色，但这不用担心，因为它不会真正显示出来，这只是方便我们编辑而已。最后文字工具，点选文字工具，压着不放到编辑领域放开。可以选择字体，选择字体的大小，选择颜色，有时候按彩虹球是没有反应，那只要复制这边的编码，在这边贴上就可以了。那在这边输入你要输入的文字。Welcome to here。在文字工具这部分要注意的是，文字的粗体、字中、斜体、底线是用打的。在下面有提醒如何去设定这些字体。比如说 Welcome 想要粗体，那就把这个刮胡 B 2个刮胡 B 复制，然后贴到这里来，把 Welcome 放在这2个 B 的中间。To 想要斜体，那就把这2个 I 复制贴到这里来，把 To 放在中间。那 Here 想要加底线，那就把 U 2个 U 复制贴到这里，然后把 Here 放在中间，然后再加第2句。第2句话想要字中，那就把 Center 这2个 Center 复制贴上，那就把这句话呢放在 Center 的中间，那这样就完成咯。那在这边就可以压右键，然后选择你要的位置，然后拉距离，那你就会发现说，就是 You will love it。刚才设定要字中就是这个文字框不管什么放大缩小，它会保持在文字框的中间。以上是这则影音教学的内容，祝你学习愉快。